要疯狂，要自由！不要疯狂，要自由！它代表的是民心，就是民意不可阻挡。勇气是可以感染的，如果没有正面的回应，通常的运动的逻辑就是它会不断的放大。11月26日晚间，在上海的乌鲁木齐中路，听见了人民的声音。对于共产党，对于习近平都提出来非常直接的点名的批判以后，这场运动已经拥有了自己的一个生命力。它是一种感情的选择，就是他觉得他不能再那样下去，当牛做马的被奴役那种状况，他无法接受，也无法接受像乌鲁木齐这样的这种惨案在发生，无法忍受惨案重演。愤怒的中国人民因为看见24日晚间在乌鲁木齐吉祥苑小区的这把无情大火，声嘶力竭的求救声听得让人害怕，让人心痛。被困住的宝贵生命就此消失，官方给出的死亡人数是10人，但更多人相信不止如此。唯一确定的是，封控政策成为阻断逃生的杀人锁链，而上位者对人民没有愧疚不舍。部分居民自防自救能力弱，对居住建筑中通往楼顶的第二安全出口位置不熟悉。千错万错，原来都怪人民自救能力差。这句话彻底点燃民众怒火。今天是怎么死的我们都清楚，对不对？我们也是人，我们有人权，我们要人权，我们要自由。他不再是某个个人的情况，他只要想到就是说别人的命运也是自己的命运，你从过去你可以知道未来，你就可以很容易想到中国的问题是一个政治问题。没有自由就意味着你没有一切，啊，你没有吃饭的权利，没有发声的权利，你没有离开你家的权利。街头的抗争开始遍地开花。你是打架吗？是打架。好，再打架，再打架。哇塞，好，我打你了。27号，上海群众更走上乌鲁木齐中路抗议，这一幕刚好被路过的台湾人记录下来。其实生活都是正常，但是，网络上就是在传说，现场可能有一些台湾人跟港人在那煽动，这都其实我们会看到这个就觉得说可能有在带风向，尽量就是低调一点，那可能也不要去人多聚集的地方。那乌鲁木齐路那边，我们现在。因为吃饭也尽量不会，就是尽量避开那些地方啊。因为我自己觉得情况不太对，我就先离开了。后来我朋友说到3-4点之后，好像有2个警车的人被抓走，他们可能会喊 CCP 下台啊，诸如此类的。他把影片跟那个一些资讯在群里面发，他就收到微信的那个通知了。他微信会把你直接禁起来，就是变成是说你看不到你的好友圈，你也不能发好友圈。我觉得应该真的被压到受不了了吧？而且大部分的话，你看他们的年纪比较轻。对，就很多我知道的话，很多是学生，年轻学子在这一波抗争中站上了最前线。因为我一直都是读新闻出身的嘛，对，然后在这一块的同学都一般观点都是比较新，他们会去声援啊，会去提供一些想法上的支持，也要需要勇气才能真的面对这个东西。26岁的林先生是南京大学硕士，目前在北京的工作生活饱受封控影响。我们今天在封，我明天在封，后天还在封，我们要封到不知道什么时候。有点很奇怪的感觉到说，那个国家希望你做什么东西，然后不希望你做什么，就像现在他们不太希望你走，去每个地方都要24小时核酸前提下。他们关闭了大量的公共核酸点，你就能知道说，其实他是不太想让你再出行的。今天是他，明天可能就是我。
乌鲁木齐的这场火烧尽了所有在中国生活人民的心中，超过百所学校响应白纸革命，这股串联力量更从中国到世界各个角落。自由，自由，自由，自由！不要封控，要自由！不要封控，要自由！中共这种统治，它是以恐惧为武器，人们生活在这种挣扎之中，而要冲破这种恐惧，就只有年轻人身上还是有那种人应该有的那种激情。主要就是这个 cyberspace， 通过 Twitter， 通过 Instagram 啊，通过Telegram， 有这个虚拟社区，所以其实这个反共或者追求自由的这种意识是一直存在。我对他们的，我想要最讲的最重要的一句话是道歉。就是我们没有能够做好，导致这个社会责任又到了他们的肩膀上。是89年我们没做到的话，希望2022年是一个在这些年轻人身上，让他们运用自己的创意，用他们运用自己的网络的知识，用他们运用这种非常强烈的个体自主意识，能够建立起一个新的中国历史发展的转捩点。之后，时隔33年，中国出现了转捩点。面对一张张白纸的无声抗议，20大后揽权一身的习近平，下一步又是什么？如果习近平仍然是决定要用压制就可以解决一切问题的话，我相信他可能是火上浇油，他应该是会把这个人民的这种愤怒的程度呢，再加提高。共产党应该早早的开始要做出一个阴影的心理，就是对于这一波人民的这个声音，不能够再用压制的这样的一个心态来面对。乌鲁木齐的火解开了抑制人民声音的锁，纸看似空白，却填满了对民主人权的诉求。镜新闻，许佩珍、陈月薇采访报道。